法式滚球中华男子队的表现相当的亮眼，在上午对战比利时的时候是以13-6大败比利时，确定可以晋级准决赛来角逐前四强。目前的情况如何呢？我们立刻连线请孙允玉来告诉我们。允玉，好的，那么进入四强的法式滚球准决赛呢，从下午3:30开始到现在已经将近了一个钟头。那么目前中华队是以10-2暂时落后给对手比利时队。那么其实呢，一开战呢，中华队呢其实就已经落后了，因此在第二个战局的时候呢，就采取比较保守距离红球的这个战术了。但是呢，其实比利时队也用同样的方式，因此呢战局紧张到双方啊都要用尺来丈量彼此的距离。不过呢，在第二局的时候呢，法国队最后呢是用球呢是把我们这个红球附近的一个球把它撞开之后呢，因此在第二局又得了2分。那么其实呢，上午的中华队是以13-6大胜的比利时队。那么下午呢，一开战呢，中华队就陷入苦战了。那希望呢，在后续呢，中华队可以帮这个滚球留下最后一个夺牌的一个希望。以上是现场的最新情形，将时间交还棚内主播。好，我们谢允玉带我们来关心啊。虽然在上午的时候是13-6大胜比利时，不过下午中华队却陷入了苦战。我们都要请允玉带我们随时关心现场的最新状况。